就这么简单啊。第四点，附体与精神病人双重人格、多重人格有关联吗？精神病人多重人格在佛法中怎么解释？啊，这个有时候接近，有时候很难分辨。第一个啊，鬼神附体的时候，他某些时候是正常的，附体以后呢，他就会讲出一些你听不懂的语言啊，还有讲一些你奇奇怪怪的事情，或者是种种的预言。退了以后，他自己也不想直接讲什么，有时候自己也知道，这个是灵魂附体。精神病患是完全他脑筋里面完全受到破坏，或者是遗传，完全搞不清楚，这个是精神病患。那有一种精神病患呢，介于两者之间，又像是灵魂附体，又像是精神病啊的这个界限，两者综合，那么这个就很难判断了，有时候师父也判断不出来。所以有三种情形，一是灵魂附体的啊，灵魂附体的很简单判断，他来讲话，讲一些，从来又不是讲中文，又不是讲英文，讲的那个又不是梵文，你完全听不懂他在讲什么啊，就是鬼神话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是真的灵魂附体。鬼神退了以后，他生活跟你完全一模一样正常，这个是灵魂附体。另外一种是神经病的，神经病的需要靠药物去治疗啊，他所作所为自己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那么神经病有重有轻，重的话他会吃大小便，轻的话出去不知道怎么回来啊，轻的话自言自语。还有一种是介于鬼神附身，还有精神病，你会搞不清楚的。他又会讲灵异的事件，可是又像神经病，可是又像不是。这个介于中间这个没办法判断，好，再来。第5点，身心相续过程中，种种业力各种主宰，没有一个独立的我，附体又附在哪里呢？它是他业力的一部分，非从外来。附体是附在他的神经系统，神经系统跟我们的意识说是2也是1，说是1还是2。简单讲，我们活着的时候，神经系统跟4心分别粘在一起只有真阿罗汉果还没办法分清楚说神经系统还是4心夹杂在一起。因此如果说我们今天灵魂真的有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，2件事情就可以解决。一，平常就用镇静剂给他吃，这个灵魂附体他就是不会发作。第二，每天早上吃大悲咒21遍给他喝大悲咒水，下午吃大悲咒水给他喝，晚上吃大悲咒水给他喝。如果这个会灵魂附体的人会诵金刚经，好好的诵。以前有一个很严重的，他是一贯道的，他是灵魂附体，他在一贯道也10几年了。后来他因为他会灵魂附体，又是一贯道的，大家都束手无策，他就来请示师父那么我们是一视同仁，不管你是佛道的、一贯道的、基督教、天主教、伊斯兰教的，我们一样慈悲的对待他所以我就告诉他说，第一点，你会念大悲咒吗？他说会。我说你每天念大悲咒，早上21遍，越多越好中午跟晚上都是一样，摆1杯水念大悲咒，喝了再来，每天早上晚上诵1部金刚经，你知道吗？他在诵金刚经的时候，他老婆跟我讲多严重，他诵金刚经诵到一半的时候一直叫。我说没关系，再继续。大悲咒水有没有喝？有。他那个灵魂附体的现象越来越少。经过了半年，大悲咒水喝了半年，金刚经诵了半年，再来拜访师父，全部恢复正常。他这一辈子再也不会去信别人，他就来信佛法他对佛陀、对观世音菩萨特别有信心
他说啊，还是你善根深厚。他一开始入于官道，后来就转变成佛教啊，我们也是很慈悲的对待他。只要你转移过来，我们还是要想救你。所以，如果有这种情形发生啊，最好第一个用药物。如果这个人很严重，晚上啊，那记得先给他安眠药，安眠药，这是没办法，不得不没有办法的处理。为什么？因为所有的附体都是附在神经系统，因此你给他安眠药、镇静药，他就会睡得着。慢慢他精神睡饱了，第二天起来再去喝大悲咒水，再诵《金刚经》，慢慢就会好起来。所以你这个灵魂附体附在哪里？附在我们的神经系统啊。那是不是我们的业力？不一定。如果是我们的定业，那持咒念佛没有办法，因为你前身啊前世欠那个冤亲债主，他这辈子会捉弄你，把你搞得像发神经一样，那谁也没办法，这是定业不可转。但是如果是轻微的，喝了大悲咒水，一天喝3次，那么诵了《金刚经》半年，就一定会起色，一定会好，知道吗？附体在唯识学中应该怎样解释？附体在唯识学里面所解释的就是啊，他的世心卡在一种业力，还有一种情形，这就是四大出状况，就是四大虚弱，阳气不够，阴气就重，他就有机会趁虚而入。如果你把身体搞健康，每天运动，有氧运动啊，对不对啊？跑了几千公尺啊，做一些太极拳呐啊，或者是这样做啊，练一下武术，让他流汗，就会灵魂附体。最怕的就是阳气，所以你每天要运动，让他流汗，把身体营养照顾好，灵魂这个鬼神附体不了的。那如果说你一定被附体了，身体也很健康，被附体了，那就是表示你前世是鸡头。鸡头你听得懂吗？鬼神附身啊，附体的那个，在台湾被鬼神附身的那个就叫鸡头。啊，巫婆，啊，是的，大陆有不同的名词，知道吗？所以那个就是你前世是专门给鬼神附身的，起来讲话的那个人，你的频率跟那个频率是很感应的。那这辈子，因为那个鬼神要抓一个人起来讲话，他就进去你的身体，那就是宿世的业力，所以没办法，你做也没有用。那就是生生世世都跟鬼神打交道啊！再来，接下来，佛弟子应该怎样正确对待这种现象？要用慈悲心，要拿咒轮给他带，吃大悲咒水给他喝，诵金刚经回向给他，所有的功德回向给他，超度的牌位回向给他，所有的只要行善的功德一直回向给他，久了以后。慢慢的就会退。还有这种人晚上睡觉的时候要盖往生被，慢慢就会退，可以盖往生被。往生被不一定是死人盖的，活人也可以盖的。碰到了病苦，重大的病苦，或者神经病的啊，或者怎么样子，精神恍惚的啊，或者是病得很严重的，都可以盖往生被。病苦慢慢的就会好转。与这种附体的众生相处，是否能传染上呢？传染什么呀？是否也能够沾染上他的附体，附到他身上呢？不一定，看个人的。如果你阳气够的话，附不上；啊，阴气重的话，有时候就会被他影响。啊，不一定，这个几乎很少。比如说啊，附体只有一个，他很少会再附到其他人身上，这种情形不多。附在他身上是指频率跟鬼神、魔王的频率是一样的，其他人不一样，这种情形不太可能发生。